在没有遇到你之前，等一下，我觉得你这个送戒指的方式啊，太常规了，不符合你霸总的人设呀。Rose， 你觉得呢？刘总，你第一次见我们家阿田是在什么场景？我们可以场景重现一下。车祸现场。我说的是长大后那次。可是作为总裁，无视手下抄袭，公司早晚也得关门。长大后的第一次好像也是火药味大于美好。刘总，你跟我们家阿田第一次接吻是在什么时候？如果是走心的接吻的话，应该是我这次的病情比较严重，吻额头力度不够。什么叫力度不够？那次倒是挺甜蜜的，就是那个吻是我骗来的。那刘总，你跟我们家田之间就没有点浪漫的瞬间吗？哎呀，Rose，大热天的你拉我来这儿干嘛呀？到底是什么惊喜啊？阿田，以后无论你在谁家，姐妹家永远是你家。甜甜，我的前任男神就交给你了，加油！田小姐，还是我男人最帅。还是杰克的舞姿最撩人。还是我的左右手最协调。阿田，是因为你的出现，才打破了我与红色之间的壁垒，让我毫无顾忌地面对整个世界。也是因为你，我才知道，爱情既要支撑对方的梦想，也要成为对方的力量。你愿意嫁给你的奇葩男友，让他变成你一生的奇迹吗？
西来，你已经是我的奇迹了。你跨越了平行线，和生物链走到了我的面前，让我明白，只要两个人真心相爱，就算隔着整个宇宙，最终也能相依相守。我愿意走入你的奇葩世界，陪你一起陷入爱的泥石流。我的刘总终于坠入凡尘了。音乐，走起！